大家好，我是 Kevin。最近的天气都是比较炎热了。之前有朋友问我应该怎样解决汽车空调发臭的问题，今天我就来给大家说一说如何从根源上避免空调发臭。我先把车启动起来，让空调正常的运作。空调调到 Auto， 它就自动运行。设置一个温度。汽车空调在夏季工作时会产生凝结水，积水附着在空调的管路以及冷凝器上呢，会滋生细菌，这是夏季空调产生异味的主要原因之一。我们只要能使空调保持干燥，就可以有效的避免异味的产生。具体的操作就是每次开车快到目的地停车前，提前几分钟关掉空调压缩机，并将空调模式调整为外循环送风，这样就可以使空调被室外的空气吹宽，从而避免滋生细菌发臭。现在我就实际给大家演示一次。这其中呢，我们要注意的状态呢有那么几个，一个呢就是车的送风状态，这个是车内循环；另外一个呢是压缩机的状态，就是 AC 这个按钮。看我按一下以后，你会看到 AC off， 这时候呢表示压缩机是没有工作的。我再按一下，会出现 AC on， 这个时候呢表示压缩机正在工作。我们如果需要让外面的那个冷风把你的空调吹干的话呢，首先呢需要关掉压缩机，让压缩机不再制冷，这样就不会在冷凝器上产生新的凝结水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注意这一个开关，这个开关呢必须要是熄掉的，表示这个空调系统呢是从车外把风吸到车内进来的，这样就有利于整个空调系统的风干。再确保我们的 AC 就是压缩机是 off， 然后同时呢这个风呢是从室外送风，就关闭内循环之后，我们就让这个车呢运行几分钟。这样运作几分钟以后呢，空调系统内部就会被车外吸进来的风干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再把车停掉。这时因为空调已经被风干，就不容易滋生细菌，并且产生异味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可以在留言区留言与我交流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